今天我们说话，你们大家，我们两个，明白了吗？我明白什么了？大进门你一句人话也没说呀，请柬。请柬，对对对，请柬。下边情况由他介绍。我上厕所。哎，你才喝了两口水，怎么上厕所去了？我必须得上厕所了，我有点端不住了。哎呀！啊，我咋觉得俩人有点不对劲呢？你问问你金姨怎么回事？是我问问，这人是不是疯了？那个，金姨，刚子，来来来，您快坐，喝点水啊！来来来，给我包，快坐吧，坐吧啊！我还是坐这儿吧。别，金姨，您看您这，您怎么能坐沙发背上呢？刚子，哎，我还是坐这儿吧。不行，金姨，您看，您这么坐着，我没法跟您说话呀。刚子，我习惯了。哎、不是，金姨，你别坐这儿，你坐背上，我坐哪儿啊？不要劝我了，我真习惯了。哎、你看，您是长辈，您要坐沙发背上，我就只能蹲着了。哎、别叫刚子，起来，来坐坐坐坐。那行，那我也坐沙发背上，好吧？咱背上说啊，那个。阿姨啊，我问您个事儿啊，这家里边到底发生了什么惨案呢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刚子啊，你也看出来了吧？啊，你爸在我们家的位置啊，可高了，至高无上。哦，他是老大。啊，你知道我们家老二是谁吗？谁呀？就是他养的一群鸡鸭鹅。啊，那老三呢？我的地位仅次于家禽。所以刚子，我和你爸在一起啊，晚年一定会很幸福，你们就放心吧啊。阿姨，来来来，你喝点水啊。刚子，我不敢喝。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这水得你爸同意我喝，我才敢喝。哎呦我的苍天哪！爸呀，这可不对呀，这个。我告诉你，你爸要照这么嘚瑟下去，早晚嘚瑟出事儿来。我告诉你，不是嘚瑟出事儿来，这俩人在一起过不到一块儿去呀。我估计他两天都过不了。那咋整啊？你这么着啊，啊，一会儿你配合配合我啊，我刺激刺激你爸。你怎么刺激？一会儿你妈不回来吗？啊，我就用他这招，我表演出来让他看，我刺激死他。管用吗？你看一会儿，万一我这不管用，你跟大米粒接着往上上。行行行，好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干嘛呢？给我水喝。那你渴吗？待了吧。金姨，哎呀，亲家，你们俩来了。别愣着，有点眼力劲儿。这老范，你也没眼力劲儿。我自己拿，自己拿。哎呀，你说这我来，我来，让人家给拿了。哎呦，轻点儿。啥时候才回来？几点了？看个表。这什么时间不知道吗？啥时间呢？这还往常。这不是你给我保健按摩的时候吗？啊！你往后退，退，不是退，啥意思？站好。这咋的了？给我梳梳头。你有病吧？你有头发吗？我给你梳头。梳筋活血，知道不？我给你挠出血了。呀，你看人家给你点脸了是不是？去，上床头柜上把我那个茶壶给我拿来。你哪来的茶壶啊？床头柜上搁多少年？我茶这么粗这么高，我茶壶吗？你家这么粗这么高，那叫茶壶啊？别顶嘴，赶紧拿去！哎呀妈，有俩且把你嘚瑟的，你说你这人哎，对你等，且走的啊！哎呀，你等着，你等着，你等着。